你这歌先去一个皮，就是把它清零，好，清零，然后呢放20克的咖啡粉，然后呢你就要开始，现在要开始冲咖啡，你就是尽量让它这个水呢是直线的下去，然后照顾到所有的咖啡，让它可以在这里面翻腾。然后让它先漏一下。它很奇妙，就后面嘴是香的甜的。我考你一下娜娜，这里面有你能喝到什么样的风味，就什么花的香味，什么果的味道，有茶，山茶花的味道，对，是对的，它里面有山茶花的味道。还有呢，山楂，非常接近，杏脯和那个红布林真的是有的。你是失去味觉了，我每说一个他就、啊、是对的，你这个是对的，没有味觉的吧？你是，这是天赋，我们同学一起上，你看他，我们同学一起上课，我就啥都尝出来，我同学就都能尝出来。我每说一个都，还有一点蜂糖的风味，对，蜂蜜，嗯，蜂糖。嗯，他也没有尝出来，喝的是白水吗？还是挺好喝的啊。手冲就是比美式要好。你干了呀？咖啡是品的。咸的呀。哈哈哈哈，笑死我了，干了，我的天，而且啥味道没喝出来。是时候拿出黑化肥蘸下辣椒。